林日前受邀出席米兰时装周，之后就开启欧洲旅程。他常常会跟大家分享玩到哪的认证照。大方秀美腿引发疯狂，最近又到了伦敦，他先是晒自己帮路人拍照的现场，逗趣配文是帮旅客拍照的业务，另一张则是他在大笨钟前正在取景的画面，幽默的搭配日不落的歌词。从侧拍的照片可以看到，被拍的游客应该没有认出酒令是谁。照片曝光后，粉丝纷纷觉得被拍的人太幸福了，上辈子应该是拯救世界了吧。好想知道酒令的拍照技术怎么样哦。他加码送上两张林伪装坐在路边喝咖啡的照片，也让粉丝疯掉，直呼好想巧遇啊。